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非常累，今天我一天都在香港排队，这个从早上排到下午，在这个运输署取这个香港的驾照，然后下午呢去排队这个取银行卡。本条视频我主要说我取香港驾照的一个整个一个流程。我先给大家看一下香港驾照长什么样子啊。我手里拿的呢，这个就是香港的驾照，没有照片，只有一个二维码，然后有中英文的数字对照啊，有一个档案编号。还有一个你的通行证的号码，还有一个日期。我领取的驾照呢是10年的，有效期10年的香港驾照啊。那有人说，香港驾照有什么用啊？那我的用途的话很简单，我就是为了可能方便以后去某一些英联邦国家，然后开车方便啊，因为我不喜欢这个出门打车或者坐地铁，坐地铁和打车那些沟通起来，这个语言还是比较困难的，所以就是可能自己开车也方便一点。那我今天这条视频主要讲就是领执照的，领这个驾照的一个完整的一个过程啊。首先呢，我是早上7点钟的大巴，然后去的这个香港，大概是用了1个半小时到香港的这个尖沙咀。我在尖沙咀呢坐了一站地铁，然后坐到金钟啊，金钟站。从金钟站出来之后呢，去香港运输署，然后排队。当时排队的话就是拿了一张纸，就是领取驾照的一张纸，他给你的那张回执。我当时在那个排队啊，在外边排队啊，我刚开始是在里边排队了，排错了，知道吧？人家上面写的呢是 B 通道，但是 B 通道呢有2个位置，我在里边排啊，人家后来呢看到我啊这个刚来排的，然后人家直接把我叫出去了。哎，我还纳闷呢，叫我出去干啥呢？搞半天要先在外边那个 B 通道排，我把人家那直接那个排队那个东西啊，就是拦人那个，我给拿起来，我上里头排去了。我还以为我说怎么不让我排呢？怎么不让排队？我说上面写的就是 B 通道啊。好家伙，搞了半天啊，是让你在运输署外边那个电梯口那个位置，那个 B 通道先排队。好家伙，那没错，那就排吧啊。这个我去排了。我说我刚开始在里边排队的时候，别人怎么总是用这个异样眼光看我呢？因为我是把那个拦人那个东西给拿起来，我自己进去排的嘛，对吧？排排着，后来可能这个保安发现了，一看我这也不对呀，对吧？人家都是5个5个人进到这里边排队的，我就是出来一个单儿。啊，出来一个单不愣的，我自己在那排，而且我后边也没有人，对吧？他记住这个我前面那个人了，我前面那个人后边就不应该有人啊，不应该有人，因为他没放人进来，他要从外边往里头放人。然后呢，我就在外边又重新排，我在外边排的时候，那人超多，大概得有个40-50号人，然后里边呢也得将近有个小100号人左右，那队伍排的是，就是跟迷宫似的，你知道吗？就是弯弯绕绕的啊，折叠了好几层。然后我就在外边排吧，排的话呢，这个从8点多开始排，一直排到了是下午的这个12点40多左右。然后呢，可下到我了啊，我把资料递交给他了，把这个大陆的驾照也给他了，通行证也给他了。我说来领取驾照，人家核对完之后啊，告诉我你再等一下啊，那意思。那我说去哪儿等啊？他说等叫号。我说我还继续回这个窗口吗？因为他说的这个普通话不太标准，我就反复问了几次。期间我排队的时候呢，也听到了这个叫号啊，也听到了叫人名，但是用粤语叫的，我也听不懂。反正是叫的人的名字，没有叫号。因为我觉得可能啊，我在他这个窗口递完这个资料之后，领取这个驾照资料之后，我可能也要被叫名字，所以我就联想到了他可能是让我去。等着叫名字就行了，然后反复确认之后是这么回事儿。那我说，那这钱你收不收？钱他也不收。然后那我听叫名字被叫到的窗口是28号窗口，那28号窗口我知道，因为我填写资料就在那填的，他那个是收款的窗口，所以呢我就想，哦，那应该是就是大陆这个执照换香港，大陆的驾照换香港的驾照，应该不在他这个窗口这个交钱，他这个窗口是受理这个本地交钱的。大陆的这个驾照呢，换香港的驾照还得多一层审核，交钱呢也要去这个收费处那边去交，然后领驾照呢也是收费处那边给你。所以呢，就是我当时这个他告诉我之后我就等着去排队了。但是他给了我一个这么厚一本书，就是香港的这个道路的这个法规这个什么人行道、红绿灯啊这些标志啊，反正就是你考这个科目一还是科目四，全是理论知识。他就给你一本书，这本书的话挺厚的，这么厚啊，大概有一指厚啊，有一指厚差不多。对，所以呢，就这本书是让你学习的。然后当时我领完这本书，说实话我也有点发懵，我估计啊，他是可能让我去那边窗口等。但是呢，这个我看我前面的人都是在这个窗口边上等着呢，然后有人看我出来了，然后也问我，也是大陆这边的啊，我听那个口音是潮汕口音。
然后呢，这个他问我，他说这个你也领了一个这个本儿啊，这个书啊，我说是，他说你驾照领了吗？我没领，我说我没领，他让我这个等着等着叫人名，他说在这里等吗？我说他那意思好像应该是在那边，啊，我的意思收费处那边，我就给他指了一下，我们一起就过去了。然后那阿叔的话，他已经在那块等了1个小时了。因为叫名字在那边，而不是在他这个就是我们递交资料这个窗口，所以呢，他可能一直没有听到自己的名字，然后一直都没有被叫，就一直在那块儿傻等干等。后来我就带他去那边了，去那边之后呢，然后我们就在那窗口等，然后期间呢有一个工作人员，我们也问他，他说是在这里等，等着叫人名就行了。然后呢，他说那个你只要准备好这个准备好钱或者是银行卡，然后就可以了，你在这等叫名字，因为他要审核你的这些资料，还需要再审核一下，没有问题。啊，才能叫你的名字，然后你来取。因为我听粤语吧，说实话，我就是能听懂这个一小部分啊。但是我名字的这个粤语呢，我特意这个之前找别人给我讲了一下，就是找我朋友给我特地讲了一下，我大概能那个能听出来，就是这个是叫我名字的。所以呢，排了大概是不到半个小时，那个工作人员期间还让我下楼去吃饭呢。对吧？还好我没去，因为你过号了呢，他指不定什么时候再叫你了。其实坐在那里的人很多都是没有听到自己号码的，没有听到自己的名字的，就一直在那里干等傻等，啊，最后可能这个自己也没拿到啊，可能就是以为没叫他，没排到啊，其实他已经就叫你了，但是你等的窗口等错了，或者说你可能听不明白他那个粤语，对吧？还好呢，这个他叫我的时候，我感觉好像是我，然后我就去窗口那块儿，我让前面那几个人先办完了。然后呢，最后就剩，因为他每次叫人就叫3个人，我前面那几个人叫那个，他把资料领完之后，最后一个就剩那一个资料在那个窗口放着了，在里边，他就张望，这个怎么没人来呢？然后我就过来了，我看了一眼，上面写的确实是我名字，但是写的是拼音，写的是拼音，所以呢，我就知道了啊，这个是确实是叫我，还好那个时候我一直在窗口那块站着了，然后呢，这个流程呢就很简单了，核对一下是你本人，如果你代理人的话，他要核对一下代理人的这个资料。核对我本人之后呢，然后收了现金，我是拿的900块钱现金给他，给到他的，然后呢，他就收了我现金，就把这个驾照啊就给我了，还给了我一个收钱的这个小条子啊，就给了一共给了这3个东西，然后呢，这驾照就是正式的领出来了。然后我再给大家捋一下整个取驾照的这么一个流程啊，就是首先呢，你需要早点去，在外边，在香港运输署的门外先排队。在里边排队呢，保安肯定不让你排。那如果让你排，只能有一种情况，就是外边没人排队的情况下。但是这个事儿可能不会发生。一般呢，就是我去2次，这2次外边都有人啊，都有人排队，而且是很多人。我压根儿就是第一次去的时候，我不知道外边那些人也是领驾照的，我以为是办某一些业务的呢。因为我刚开始去排队，就是我递交资料的那个通道，其实没有多少人，大概是1个小时左右就那什么了啊，就大概好像是1个来小时。好像还是不到1个小时，我忘记了，反正就是没多长时间，我就把资料递交上去了，然后他就给我一个回执，告诉我这个时间段来取就行了，告诉我去哪里排队。所以呢，就是大家在拿到这个首次递交资料、拿到回执之后呢，排队先要在外边排，然后再到里边排。到里边排完队之后呢，一定要把这个资料递进去之后，你要问他我这个少不少东西，有没有缺资料啊？因为我见到啊，就是我前面排队的这些人呢。也有说普通话的，也有说粤语的。我听了个大概，就是多数呢是地址证明不合格，然后提交的这个地址证明材料不行，因为他要翻译成这个英文翻译成这个英文的这个地址。然后呢，你拿的这个地址如果不是3个月之内的也不行，因为第一次你去提交资料的时候，可能这个人他只是接收你的资料，但是审核不是他审，所以呢就是一定要拿3个月的有效期以内的资料。并且呢，就是水电煤的账单或者是银行的账单，看过我视频的都有，基本上可能多数都有香港银行账户，最好是用香港银行账户的那个账单，因为上边那个地址呢就是完全英文地址，而且呢，而且还是香港银行发的这个账单，对吧？你打印出来，它只要你有地址那一页啊，你那个账单可能有好几页，但是它只要有地址那一页就够了，也就是说这个就完全能证明了啊，就不需要你去准备其他的这个地址证明材料了，有可能你准备的也不行。啊，所以呢，这点是需要大家注意的，就是你要递交完这个资料，就是在领证的时候递交完这个资料之后，一定要问他我这个是否少资料，是否少资料？如果说这个少资料，那你就赶快补，那你再等下去就没有什么意义了，因为我看到很多人就可能就等不下去，甚至觉得就是递交完这资料就等着下驾照了，能邮到他地址，有很多人可能也这么想的，因为中途递交完资料，我看他们直接就从门口走出去了。
咱也不知道是吃饭还是怎么着啊，反正就走了。所以呢，就是我们递交完资料，一定要问一下窗口的工作人员，我们这个少不少东西？哎，如果说不少东西，好，那就去这个收费处那边窗口等着。28、29、30这三个窗口都是我们取驾照的一个窗口啊。但是如果说你去排队的那个 B 通道的窗口呢，它可能是38、39、40，还有一个36今天指不定是哪一个，但是反正一定是最后那几个。肯定是最后那几个，因为只有最后那几个是受理这个颁发这个新驾照的啊，就这样。对，然后呢，所以呢，就是你排队需要早点去，然后呢，并且你把这回执递给他领驾照的时候，也要问清楚我这缺不缺资料啊，让他立马就得告诉你，如果不缺，好，他会把这资料就递进去了；如果缺，他可能也递进去了，但是你那边能不能拿出来呢，就未必了。啊，就这样，因为他拿到你这个取驾照的这个回执，他收上去之后。啊，他盖个章收上去之后，后边还有人啊，立马会审核你这些资料，大概会在2个小时之内完成，或者1个小时之内完成。啊，那个保安工作人员就告诉我们说，大概你们这个得需要等1个小时左右，让我们这个出去先吃饭。我就没出去，啊，我就觉得可能这个也用不上，万一用不上咋办呢？就还好，真没用上1个小时，因为我这个没用上1个小时，但是在我之前办的那些人，啊，我走了，他们还在那坐着呢。就我也不知道他们是过名字了，叫过名字了还是怎么样，就咱完全不知道了。所以呢，就是我说这几点，大家完全要把它给捋清楚。先在门外排队，然后呢，门外排完队之后，他会5个5个让你们进去。进去之后呢，在里边排队，在里边排队也是一个非常漫长的一个过程。然后排到你的时候，记着要问一下这个少不少东西啊，不少东西那就 OK 了。那你就去28、29、30那几个窗口，一定要在那几个窗口的那个边上去等着。否则呢，你将可能听不到你的名字，或者是今天你就可能领不到驾照了。然后最后呢，我想说一点，就是我们这个香港驾照，尽量你还是去找一个中介吧。这个淘宝上什么什么平台可能都有。价格呢我也了解过，大概就是1100到1200左右。因为这个我今天排队是整整是排了一个大上午加下午，对吧？所以呢就是很长时间，一定会把你的腰腿给排到那种。感觉就是腿已经不是你的腿了，腰也不是你的腰了，啊，如果说本来腰腿就有毛病的，我不建议你去排队了，因为一定会加重你的症状，所以就是它这个流程是真的是慢到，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么慢，反正就是非常慢。我觉得这个办事效率的话，真的是慢到家了，太慢了啊！但是人也多，说实话，窗口就那么几个啊，我觉得这个流程完全可以去优化一下。但是大家也知道，香港的很多办事流程还是非常古老的办事流程的，干什么都喜欢给你寄个邮件，对吧？给你寄一封信，干什么都喜欢这个那个的而且还没有这个电子化，特别那什么，特别慢啊。这一点的话，是真的要吐槽一下，这个确实没有我们大陆这边发展好，确实干什么都慢啊，这个不得不说。所以呢，也希望这个香港尽快的这些。政府部门啊，这些老百姓经常办事儿的这些部门，一定要把这个办事效率好好提升一下，优化一下这个办事流程，所以我建议大家就是能找中介还是找中介吧，别自己去办了，因为你省了几百块钱没用。在我眼里呢，就是我觉得我想体验一下这个过程，录个视频而已，我也不是差那几百块钱啊。说实话，我要知道这个第二次排这么久啊，我这视频我都可能都有点不想录了。因为这排太长时间了，你知道吗？今天我都好几个回合都给我排的，完全就是我受不了了，都快，就从来没有站那一个位置站那么久，你知道吧？这今天我是为了要把这视频完整的这给大家录下来，体验一下，所以我这是坚持到最后啊，完全是为了你们啊，兄弟们。所以就是整个办理这个流程虽然不太复杂，但是中间可能会遇到一些问题。那怎么去办理这个香港的驾照？可以看我。上边这条视频之前的这条视频我已经这个发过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好，那下一条视频的话，我就说这个我今天去取东亚银行的这个挂失的这个银行账户了如果你对下期视频感兴趣，继续锁定我的频道，马上我就发出来。